你有没有听说过呢？苏棒人呢都不会要离开苏棒，而且呢，我身边也有好多朋友呢可以证实这一点。那是因为苏棒是一个 self-contained township， 本身呢就是一个非常适合投资和居住的地点，所以无论是衣食住行还是街道规划，都非常可以符合现代城市人的各种需求。那像是 SS15、SS18、USJ10 和台办呢，更是苏邦扎亚的金融重点区。那在40年前，从一个橡胶园开发到现在，它已经成为了雪兰莪州呢其中一个最热闹的城市。那目前呢，这里大约有70万名居民，也估计呢将会在15年内呢增长至150万名人口居住。那这个城市呢，相邻是吉隆坡、沙亚南、帕塔林扎亚，也衔接着主要的高速公路，比如说 LDP、Federal Highway、Elite、NKVE、NPE， 还有 Cassas。那想要乘搭公共交通工具，绝对不是问题。那身为公共交通建设最为完善的城市之一呢，这里有 LRT、KTM， 还有最新的快捷巴士系统，被称为 BRT， 也是马来西亚的第一条 BRT 哦。那为居民呢，可以提供一个对环境友善的电动巴士服务。当然，频繁的人口活动呢，更是带旺了整个区域。苏邦扎亚结合像是教育机构、购物中心、商业中心、医疗所等等。那说到教育呢，这里更是拥有超过30所各级教育机构，因此呢，在近年来也吸引了不少外地留学生来这里生长。在这里，你更不用担心会饿坏肚子，因为苏邦扎亚呢也是美食的聚集地。再告诉大家一个天大的好消息，从2020年10月20日起生效呢，我们将会从 MPSJ 被认证为 MBSJ。 是的，经过22年的岁月，我们终于升级了，获得了 Official City Status。 那这个认证意味着什么呢？居民的生活水平呢将会大大提升，未来呢也将会有更加完善的公共设施和公共的街道规划，更是拥有更多的商业机会，您的房产价格呢也因而会上涨哦。大家好，我是 Celine 凯琪，今天呢就由我为你们介绍呢苏邦扎亚最大型的 Freehold Integrated Master Plan， 它就是 Tropicana Metropole。 Let's go。这个项目呢，占地为88英亩，一共集合了住宅、教育、商业以及公园区域，为此呢提供居民们全方位的各种需求。另外呢，这里的地理位置呢也非常优越，可以从 Federal Highway 呢通过一个专属的通道，直通到 Tropicana Metropole， 让你不用再等红绿灯，也不需要再担心交通阻塞的问题了。再加上已经废除的全线收费站，更是能够让居民呢谋取更多的福利。看看我现在的这个位置，这个项目的中心就是这个9.2英亩的 Iconic Urban Park。那这里也提供了很多的休闲设施，那让你呢在繁忙的工作之余呢，还可以接触到大自然。而这个大自然的安抚呢，更是可以让你抛开烦恼，让你完完全全可以融入在这个美丽的风景中。这里呢还有2.8公里的这个步道，所以说是想要晨跑啊，还是骑脚踏车呢，都绝对不是问题。部分的区域也是有这个仿石的足底按摩步道 Reflexology Path， 还可以呢促进您的血液循环。那为了让老人和小朋友呢在户外活动既方便而且呢又安全的话呢，我们的 Urban Park 呢也是采用了这个无障碍的坡道设计概念，可以让轮椅呢无障碍通过，这样子以来呢，你家中的老少成员呢可以在这里共享天伦之乐。哎，再看看我们的中央湖泊，是不是觉得特别的干净，还有特别的美丽呢？那是当然的，因为呢，我们也在水里呢种植了这个天然的水生植物，而这些天然的水生植物呢，是可以保持水质干净的天然过滤器，也是水里的营养源。那发展商也特别的贴心，在湖中呢也建设了3座水上风车，来达到了这个循环净化的功能，那让这些肮脏的水体呢可以透过这种流动式的方式呢来确保水质依旧保持良好。
而且呢，这里还有一个 private access， 所以呢，住在 Tropicana Metro Park 的朋友们呢，可以直接从你的公寓单位呢直通到我们的 Urban Park， 让你呢再也没有借口呢不做运动了。Tropicana Metro Park 呢还设有 James International School， 那这间国际学院呢是 James 教育集团旗下的一份子。James 教育集团在全球13个国家呢，一共设有250间学校，提供的是英国的教育制度与课程，让您的孩子不需要出国留学，还是可以获得优质的教育。当然，一个完整的综合发展项目呢，少不了的就是商业中心。那作为 Tropicana Metro Park 的第一个商业区域呢 ，Shop South 可以满足您的日常生活的各种需求。那被定位为苏邦加亚未来的热门地点呢，这里可以说是应有尽有，像是餐饮店、连锁店、零售店等等呢，让住户呢可以一站式的在这里购买到你平时需要的日常用品。周末的时候还可以邀请你的朋友们来到这里吃饭喝茶，非常方便。那我们现在就一起去参观我们的第一间单位吧。对于第一次想要投资的朋友们来说呢，您绝对可以选择我们的 Residences South， 只需要从318间令吉开始呢，您就可以购买我们这一栋非常时尚的房子了。营运性良好区域，加上绿化空间，还有24小时的保安系统呢，能够让你安心的入住。而且呢，我们还提供了两种户型，分别为500平方尺的 Studio Unit， 还有700平方尺的两房设计，所以说呢是非常适合单身男女、情侣以及新婚夫妇哦。那我们现在呢就一起来参观他们500平方尺的这个 Studio Unit 了。那每一间单位呢都配有 Digital Door Lock， 一进门呢你可以看到的第一个地方就是他们的厨房。那其实在很多家庭装修的这个过程中呢，橱柜其实是必不可少的，所以呢我们也提供了部分的橱柜，还有来自 Teka 德国品牌的 Hood and Hot。 那这个公寓单位呢是采用 Type B 的布局，也就是 Type B 的 layout， 所以呢在这里你可以看到一个独立的空间，让你可以把它转换为您的小小工作室哦。那在市面上其实你常常会看到的 studio 呢多半都是长方形，然后是比较窄小的，但是呢我们在这里呢是采用了这个正方形的设计为主，所以呢即使你把我们的卧室还有我们的客厅的区域分成两边的时候呢，依旧还是可以看到我们8尺高的这个窗户，让每一间单位呢都可以获得一定的日照量。那接下来我们的客厅中间建设了这个 partition， 对不对？所以呢可以让你在视觉上呢就可以看到一个独立的卧室空间，是不是特别宽敞特别大呢？还可以容纳呢您的一张特大号床哦， king size bed。 那浴室方面呢更是不得了，我们的 shower 和 water closet 呢是分开的，而且瓷砖呢也是完整的贴到天花板上哦。还有的就是我们的卫浴洁具呢更是来自美国知名的品牌哦。所以说呢，只要会利用空间呢，就算是500平方尺的房子呢也是可以住得非常舒服的，而且呢你也不需要打扫的那么辛苦。在这里的住户呢更是可以享用呢公寓提供的26种休闲设施，包括了像是 Olympic 规格的泳池、 Jacuzzi、 凉亭、健身房等等。那 Residences South 呢更是通过了绿色建筑的认证，让您呢可以在节省日常使用能源的同时呢享受高素质的生活。那么对于那些想要拥有更大型的家庭空间呢，您绝对是可以选择我们的 Paisley Service Residences。 那我们一共呢拥有三种户型，分别为 1+1、 2+1 和 3+1。 房子的面积呢从601平方尺至1491平方尺，而我们现在要参观的就是他们的 3+1 1491平方尺的单位。
那一进来这个房子呢，你可以看到呢，它是分成两个区域的，一边呢就是我们的客厅、餐厅以及厨房区域，另外一边呢就是我们的卧室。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呢，不但可以让你拥有良好的隐私以外呢，更是可以让你拥有更大的空间规划。那再来我们看看一下我们的客厅，一看就知道就是一个开放式的设计概念，完全呢是融合了我们的客厅、餐厅还有厨房的空间，在视觉上看起来呢是不是非常宽敞、非常舒服呢？而且呢我们的每个单位呢也拥有这个阳台的设计，那不但呢可以让你的公寓单位呢更通风以外呢，更是可以让你在晚上的时候呢眺望高空夜景，在厨房做饭的同时呢还可以跟家人聊聊天，甚至是小朋友呢也可以在外围帮忙打下手，感觉特别的温馨。而从厨房呢延伸到后面呢，更是拥有一间杂物间和浴室。那则我们现在就一起去看看我们的主卧吧。沿着这个走廊呢，这里还有两间卧室以及一间共用浴室。那我们终于来到我们的主人房了，看看是不是特别的宽大呢？当然是可以容纳你的一张特大号床 King Size Bed， 也拥有足够的空间来建设您的衣柜。不过我最喜欢的还是他们主卧的浴室设计。哇哦，你们来看看这里巨大的化妆台，简直是女人们梦寐以求的设计，而且呢还配有双人洗手盆哦，让你早上起床的时候梳洗不需要争不需要抢。而且呢我们的 shower 区域呢更是配有这种花色喷头的套装哦。那对于那些想要拥有更大户型的朋友们来说呢，您绝对是可以考虑我们的 Paisley 的。而且呢这个项目将会在今年年底就完成，也就是说你可以很快的就搬进新家。区呢只需要500000令吉呢，您就可以购买我们的 1+1 单位，然后呢还是 fully furnished 的，就是连家私都不用烦。不管呢你是要购买我们 Residence South 还是 Paisley Service Residences 呢，现在都是买房的最佳时期，而且呢您还可以获得我们 Tropicana 1010 Extension Campaign 的限定优惠哦。预知更多详情马上联系我们吧。